知道，那是什么？知道，甜豆啊，好吃吗？好吃。这是什么味道？甜豆吗？我要就做好它。有机会的话，我们再去。头发长长，头发长长的。谁头发长长？头要往前哦。我要听小鹦鹉。嗯？小鹦鹉。什么小鹦鹉？我要听海盗声。